Hello， 大家好，又是 Eder 来的人不是一个车评，只是 POV。欢迎回到来我的频道，欢迎回到来 POV 试驾系列。我身隔壁这辆 Inspira， 这一次呢，终于有了机会来好好讲一下这个 Inspira。本期视频呢是非常感谢车主林森，你好。好，你好。你好，你好。你的这辆车是 Inspira 哦，不是 Lancer 是吧 ？Inspira 来的。哦 ，Proton 喵喵。Proton 喵喵。这辆车也是改了手牙，对，原本是2.0 Premium CVT， 这辆车是你买二手？买二手的。哦，然后前车主我也是看到他把整个外形呢改成了 Lancer GTE 的外形啦，刚刚才知道原来内有乾坤哦，所以我们等一下去看看啦。但是你的车还有做什么改装吗？就改了手牙，然后做了一点 suspension 这样，简简单单啦，简简单单啦。但是不要给我抓到你放一些好料下去哦。没有啦，原装不了，原装不了。在这个影片还没开始之前呢，希望大家点个赞。如果喜欢这个影片，分享给你的朋友。还没订阅的朋友们，记得按下订阅啦，好不好？那话不多说 ，Let's go。这次试驾呢，我应该不会拍太多关于这辆车内饰啊、外观啊，因为真的是很多人看了。这辆车的前车主是有丢本钱下去的，改了2个门都有 Keyless Entry， 是来自于 Lancer GTE 的，所以可以讲呢，这辆车是 Fully Convert 的啦，有 Auto Folding Side Mirror，Inspira 是没有的。你买到 Lancer GTE 也是没有的，要 GTE 的 Facelift 才会有的啦。它是有大显色的，你的手放下去。哦，要靠近它。这辆车以前是一个2.0 Premium， 所以是 CVT 的5段变速箱，有 Pedal Shift， 但是最近呢改了手动挡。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Keyless Entry、Keyless Start 是这样的哈，这是第1代的以前的 Keyless。这个仪表也是换上了2.4啊。这个唱机来的，它每一次刹车都会有这种声音，pop一下。里面这边都是保持原装，只是头灯呢，它换上了 Evo 10的原装，有带 AFS 的转向头灯，这里是防滑系统关闭，还有头灯的调节高度。以前这里是空的哦，是没有的调整的，是换上了这个头灯才会有。这辆车有这个上下调整的方向盘，可惜啊是没有的前后啊。5速的手排。车主是换上了1.8公升的美诺，1.8跟2.0还有2.4呢，齿轮比都是不一样的。1.8是可以算是最短的，所以有帮助它的加速方面呢，只是尾力那边会比较差一点呢。手刹，这边有一个 AFS Off， 你可以关掉那个自动转向头灯，还有一个手扶箱。下车要拉掉椅子会比较好，要不然难加。这椅子是来自于 SS Cars 的一个 Full Bucket Seat， 有 FIA 认证的哦，然后还有 Doggo Race。每次我试驾很多车改过椅子都是找 Doggo Race 的哦。我打开引擎盖看一下，这边呢其实是没有 airbag 的，但是前车主呢他去改了 airbag 在这边，跟着 Lancer GTE 的 spec， 不知道真的是不是有用啦，但是就有一个盖写的 SRS airbag。打开尾箱，油盖，以前是有的调整镜子而已，是没有的收碟的。现在是有Auto在里面了的，自动上下只有在 Driver Side 才有。证明是 Keyless Entry 哦，它会有发出声音哦。好，前面已经调整成我的驾驶座位，我身高173，由于是换上了这一套椅子的话呢，我大概有2个拳头的位置，然后头顶上大概1个拳头的位置，非常宽阔。这副椅子呢是因为推得很后面，所以基本上腿部空间是没有的。Inspira 2.0都是皮革座椅的，所以会有配上这个中央扶手，这个皮革座椅是蛮软的啦。是这样。哦，有一个 M 在下面哦。这个尾灯呢也是改过了 aftermarket 的。这个尾灯你买多少钱哦？100多块，Shopee一堆，也很漂亮一下哦。晚上的时候会有一种动作，好像在欢迎你这样子。序列式的 signal 灯啊 ，exhaust piping 你换的是多少寸？前面到后面2寸半，然后换了一个421头段。有做过 remap 是不是？如果是 on paper 的话，大概是165匹马力，还有23个公斤米的，大概230 Nm。然后这辆车的后面呢，就是加了 reverse camera， 这是 Lancer GTE 才有的啦。有一个按钮呢是可以打开尾箱的。Inspira 是没有的啦。开启方式呢，很像 GTR R35这样啦，这里有一个洞，还有一个 absorber 在这边，大力无负在后面哦。Aftermarket 买的箱子，刚刚好这个位置的。那我就不打开看那些 spare tire 那些好了哈。这全部是原装，然后直接夯过来的。对，大概3根手指的高度是用这 01 的 Body Shift 的
high low adjustable， 没有的调硬软。原装的刹车卡钳你是可以 plug and play 2.4的连射的下去的。这套轮圈是一个 TC105X 的轮圈，18寸，用着 Michelin PS4 235/40R 18寸。哇，这个也是有序列式的呢，这样都可以改。这个是一个 plastic 来的啦，没有动的。前面呢大概2个手指的高度，也是一样235/40R 18寸 TC105X Brembo F50的刹车卡钳，带着355mm 的刹车通风碟。大家可以去 follow Dixon 的车的 IG JY4B。我还有 absorber 慢慢叠，空间大概是这样的了，没有这样很大。这个是原装吗？应该是后期改装下去吧，原装车不会有给吧？日本制哦，not bad man。大致上就是这样。这副引擎呢是原装的2.0公升 4B11， 没有 T， 因为 T 的话就是有带 turbo 的，那个是 Evo 10的引擎啦。这一副还是一个自然吸气的2.0公升 4B11 的引擎。经过 remap 之后呢，现在 on paper 啦是讲是165 horsepower。那以原装是一个 CVT 无段变速箱，没有错的话是来自于 Jacko 的。原装是有带 CVT cooler， 但是藏在很里面，所以很多人后期改装出来会给它冷却一点。但是其实 CVT 还是 CVT， 换上了这个5速手排 drop in exhaust remap 就这样。然后你这个 clutch 是换上了 Super Single Racing Clutch， 就比较硬一点哦，这样子，然后可以提升马力啦。就是 Subframe 这个我 upgrade 了去 Evo 的，它是 3.0。会比较有一点不同嘛。心灵上肯定是有多啦，可是如果你讲实际上多多少少有啦，可能我感觉不出来这样。这个引擎盖呢是我买的时候呢，车主跟我讲是 carbon fiber， 可是他拿来喷白色。哦，你拿来喷了，我也不懂它是怎样的了。看起来是啊，声音是啊。啊，看起来。carbon fiber， 就是这样咯。我们可以去试驾了吧？哇，连它的窗口啊也是换了 Mitsubishi 的哦。不，断喵喵已经是fully convert 一个 Mitsubishi 了是吧？这前车主很花心思哦。这个椅子会相当高一点哦，对我来说，我再低一点点就更加 sport 哦。它没有得调高低了哦。没有得调，其实还是要再低一点的，只是讲那时候一开始更高，一开始我用的它的架子是用 SS Class 的，可是很相当的高，然后我就去找这个 Tokyo Race 这边去弄哦，换了他叫我试看先，这个已经是可以适应大部分人了的，可是我是觉得应该是还要再低一点的。我觉得它的 clutch 哦还不会很硬哦，我觉得还 OK， 还可以接受到，只是它的那个换挡上面有做过 short shifter 啦，很硬的感觉哦，这个里面有换过东西啊，不是弄短罢了哈。然后它的方向盘呢，这辆是一个 hydraulic 的哈，所以就 parking 的时候会偏重，感觉到女人驾的时候会比较辛苦一点啊，因为女人都是不想要出太多力嘛，hydraulic 比较有那个 feel 啦。如果是喜欢驾山路的朋友哈，对。然后这样子的 band shift 为什么你没有想要拿掉？就放着给他放着，不然空空这样看到也是不习惯。如果把它换成 Horn 会更好，哔哔。那之前我驾过那辆这样，那换挡我是进不到，有时候要踩深一点。哇，你那个2.5寸的白冰，很多这个 Lancer 或者是 Inspira 2.0啊，还是1.8的话，他们又换了那个 exhaust 哦，它声音哦，很像那种 boxer 跑出来那种的哦，很有那种 feel。看，蛮好听一下。你为什么会想要换手牙？基本上因为觉得 CVT 是很舒服的一个一个东西，可是哦，我的想法还是想正男人要开3踏板啊。你要讲前后你花了多少钱在改装这方面？这个美诺啊那些，这个可以讲吗？等一下我老婆看到就够力了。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因为我最近很多朋友去换手牙啦，大概你准备一个3800到4000左右可以换到。如果你再有budget一点哦，2.4加那个手牙下去，通常都是6、7千这样啦。我觉得会比较性价比高一点，因为反正你都一次过啊，你又不用去验车的，是不是？如果换2.4的话，他们有后面路走啊，是看起来是一样的，好像看起来，所以多一个400cc 不好咩？从一个2.0换2.4也好。对，400cc 固然不是不好，可是我试到我朋友的，我朋友他跟我讲很吃油哦，
even though你只是慢慢走罢了哦。对你慢慢走跟你有踩车那个油是一样的，都是那么次。5 speed manual 啦，你看我驾着差不多整80 km/h 的时候，是不是？它的转速已经是2200了嘞，是真的是蛮短。所以我估计呢，110的时候是3000转了的哦，蛮短一下的。哇，那声音！嘿，其实安东就是要这样子好吧？终于听到你的车真正的声音了。有没有想过要下 Evo 10的东西下去？其实这辆车我的 on project 我的想法，我是要 idea 是把它 bolt on，idea 我是应该是下 CJ 的 engine， 就是 Evo 10的 engine 下去。对。所以我没有去到2.4，就是因为我的想法我要做2.0 turbo。哦。然后有打算要下买那些四驱啊那些下去吗？4 wheel 暂时没有诶，因为我不想多 JPJ。哦。这样子，其实我觉得它的 NA 也是蛮好玩的，因为其实我真正有驾过2.4美诺上山的，只是那个影片我无法推出，因为我的 hard disk 已经坏掉了，东西都在里面，我剪不出那个影片了，所以非常抱歉了各位，因为没有时间约到车主出来，然后就很难得的机会，这次就试驾一个2.0美诺。虽然我之前驾过一次，但是好像没有真正去介绍那辆车，所以我就再试一下咯哈。如果你讲你2万3万买一个Inspira 1.8美诺回来也是挺不错的，千万是不要买那种 colorful 啊！你看那些二手车行卖着的，你会知道 colorful 全部 Evo 10的那个 FQ 500的 body kit 那些啊，你就大概知道以前是警察车了，尤其是 auto 的2.0的。美诺就没有这样怕哦，他们就比较少用。hydraulic 高速开起来的话，会有一种没有太过扎实的感觉哈，它比较轻飘飘的，它会摇啊，所以你的手要握紧一点方向盘。如果你喜欢跑山路的话，hydraulic 的确是不错的。如果是你在市区驾驶啊、highway 驾驶的话，你会比较偏向于电子的，因为电子会控制它重还是轻嘛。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有没有一键闪三下啊，有，蛮舒服一下的哦，不会讲很跳。车身重哈，这辆车1300公斤是吧？这辆车。看 Wikipedia 好像是，如果是看这个 Wikipedia 讲啊，不是我们讲啊，我加起来是有这个 feel 的啊，多100公斤都会有感觉啊。来听一下它的声浪，降档。在歌上，Racing Clutch 的话，你就会有感觉到它的那个 biting 不一样了哦，那个车。好听。它的声音很扎实哦，又脆的声音它不是那种潮啊那种，你知道吗？它虽然是大声，但是它会给到你感觉就是有 quality 那种，它不会太过散，对，很扎实，很集中。Inspira 也好 ，Lancer 都好，这一代的车哦，它隔音不会很差的哦。如果你相比一些当年的竞争对手 Honda Civic 来说，Honda Civic 当年的真的是吵，胎噪啊、风噪啊都很吵。但是如果来到这一辆的话，我觉得是很 OK 的哦。只是说不知道为什么 Lancer GT 当年有火过一段时间，过后又不火了，反而都在红那个 FD 啊。那 FD 真的是很多人喜欢它的 Double H1 还是它的内饰很难说。有可能人家不喜欢 CVT， 没关系。现在我们买二手车来玩，然后你拿去改美诺应该都不太心痛的。你买新车来改你就很心痛，因为还有 warranty 啊那些嘛。油门的确哦，都是蛮敏感。你看，一按就是来了。这辆车还有一个 button 啊 ，info 这里按哦，它是来换一些显示。你的平均油耗为7.5 km/L，
这样如果你打满，你是打97还是95啊95罢了？95的话打满大概多少litre打满？ ，100块哦。就是50litre左右不到啦，48这样啦。差不多。这样如果你想48的话，你可以走多远呢？我试过去怡保，顺价啦，不要踩它啦。一桶大概可以跑550这样。550，这样 KL 里面加的话，300多400很透彻了。然后可以换这个就是 Evo 10 Ready 是吧？对，它的那个四驱系统，它到底分配为左边还是右边、前后这样子？然后Trip A、Trip B 没有了，就这样子。如果是 Auto 的话，它在水温表跟那个油表呢中间会有显示你的档位的。你这辆车改手牙的时候，好像你有升级过它的 Clutch Pump 是吧？我问我的朋友他们，然后他们就讲，等一下你那 plastic 的不是很耐，问我要不要 upgrade 去 Vira 的，用 Vira 的改，然后改它的 bracket 下去，然后用 Vira 的 clutch pump 来用，因为毕竟 Vira 是铁的，这样就是以前的车用好料了。可以这么说吧。以前的车它是以前的 Vira 它是跟着 Evo 的 spec 来走。如果你这样子像我这样踩大油一点点的话，那个声音就来了。要不然是你没有踩油的话，基本上是很安静的一台车。我会比较喜欢 FT 的底盘，比较偏硬一点，然后比较偏扎实一点点。没有讲这辆车不好，但是我不太确定 Inspira 跟 Lancer 是不是有分别的在底盘上面，因为我之前有在一个 forum 那边看过，他们是拿做比较 Lancer 跟 Inspira 的底盘那边他们的这些。Sport Welding 它的点焊有一点不一样啦，我不知道是不是啦。如果你们知道的话呢，专人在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一下。OK， 来了这里是时候要做什么了？领到一台测试啦。这辆车 Sport Mode 是没有啦 ，Sport Mode 是处在于我们的手，不要出来啊，你不要出来啊！我们的手还有脚，最重要就是你的头脑 ECU。OK，so 领到100。是什么声音？第一下，这个东西，这个有声音的、有吗？为什么是 ？OK， 刚刚那个 clutch 还是不习惯放啦，所以好像有点浪费时间。它在打，好像有类似刚打那个感觉啊。但是很明显啊，你 feel 到那个手牙的它的动力比较直接，少那个 CVT 的话 ，CVT 真的是动力是有的，这辆车它是拖累了这辆车了。虽然没有讲到 CVT 不好 ，CVT 是很 sport CVT 那种。我的朋友之前 remap 了之后哦，不要讲 remap 啦，它的原装的 CVT 的话，当你换挡的时候，你在加的那刹那，它会好像有一种莫名的推去前面的感觉，就好像你在加这个德大 CVT 也是大概是这样，就好像莫名的像 AT 手牙也是每天比较容易啦，讲真的，你只要换 clutch。然后你不用怕 CVT 的破力、没有力、lost pressure， 然后不要定那个问题那些，所以手压还是的确比较 back to old school 的话，手压的确还是比较容易maintain的啦。很多年轻人是不会欣赏它的啦。你这么好的一个 auto 不要买，你买手压什么？我在市区驾驶我的脚会断。其实市区驾驶的话有一个技巧的，美诺不要一直贴着人家屁股，你要踩放 clutch。你会很辛苦啊，所以你是慢慢滑着去 adjust 一下前面的车，你去预测一下前面的车到底要快还是要慢，然后你就大概控制油门就好了，其实不用一直踩 clutch， 有一个技巧。所以如果有空的话呢，我会做一个视频来跟大家讲赛车的时候美诺要怎样办。最重要，大塞车下雨天不要出门就好了，真的，要不然你真的是不要讲我都还是美诺啦，我都被 check 啦，塞车的时候啊，真的很被 check。这个方向盘呢，低速的时候我讲真的我是蛮喜欢的，但是一到高速的时候我有点怕，它的那个好像有点轻哦。你这样子你去过最高的极限是多快？220多这样。哇哦，然后转速呢大概要6500了没有
差不多要6500这样啊。哎呀，有人射我灯了，比苏比西射我的灯。贴我后面了，他贴我后面了，他这边射我高灯，不是我要慢，你知道吗？米苏比西贴米苏比西，我已经忘记了我是 Brompton 喵喵，还在射我灯了。射我灯了，哇！然后，讲真的，我这个一放了油在踩的时候，比较明显 feel 到它这个 clutch 真的是有在帮助它的。还是在射人家灯了，不要跟他玩了啦。那我们现在人呢已经来到山脚了哈，很快的，我们就会把这辆这个喵喵啊。不好意思啊，一直叫喵喵。没关系。很多人驾这个车的人都会叫自己喵喵，不管是 Lancer 还是 Evo 啊，都叫自己喵喵啊。所以我们就把这辆车给开上园丁啦。所以还没订阅的朋友们记得按下订阅啦。所以我们这个影片呢就会到此结束。非常感谢Dixon啊，这次让我试驾他的车，相隔大概1年半2年吧，已经是没有动过 Inspira 了。有啦，之前是有啦，可惜是没有上传到影片。哎呦，有动哦。OK， 在前几天呢，我就是加一个后驱车啊，136 BMW。下一个影片再见。OK， 我先去下车看看。10点多一点点，刚刚我们在出发之前呢，就有去做了一点 exhaust 的东西，因为它的 bracket 断了，所以我们去烧一下，要等10点的店才开啦，所以就迟了一点了。好了，各位好，影片就到此结束。如果喜欢看我的影片的朋友们呢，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我们下一集的 POV 冲上云霄再见，拜拜。